广阔的里夏河，悠久的盐碱土地，此时正是婉约流淌，焦黄火热。荷塘田埂，门前屋后，来到了生长花季，是春来了。水上的风情由南向北，海岸的推移从西往东，串场串起这座城市的生命脉搏，每一次跳动激发这片土地的新鲜活力。